玩点刺激的了。啊，你不这样带学我问你哦，干嘛锁链与自由之是什么东西啊？锁链与自由。一局里面啊。我们即将走入再次那你很猛哎。牢记接下来的安排，完成任务，获取目标奖励，搜寻高价值物资。有啊，你现在已经有了混乱与那个锁链了。哦。那你很猛。那时候我们要干嘛？到底？啊，那我退了。点黄金鸟窝。不是啊，手机卡成这样，我当啥？搜索，搞定就撤。我就是伟人啊！都跟紧了。怎么啦？我现在只是手机有点发烫而已。来提提神。你怕就对了。那我等下退了。没有啦，开玩笑的啦。哎呦，怎么还有这种地方啊？哎，来看看这个。哎，怎么知道是放在这？你给我放一个，给我放一个。我要放一个。我也想玩，我也想玩。偷吃芝麻瓦斯。放哪？哎，我也想放，我也想放，给我一个。我知道啊，这箱子上面都有写啊。去这里。哦。还有什么东西？航天。哇哦，哇哦。哎，航空汽油。啊，你们人类。哦，汽油哎。他要让我捡汽油。好酷。哎，哦，我知道了。哇，然后呢？这里要怎样？关键收音机，两个都是关键收音机。然后会被雷斯抖击一下。哈福克列车已经停靠在车站，搜寻物资时小心驻兵。好酷哦！这超帅。还有什么东西？啊，我被走急了。我以为我吓死我了。不是在玩39周吗？不是说在玩39周，你玩恐怖游戏。哎呀，哥们别挡我！准备开门了，准备开门了啊！离门远一点，先把地雷排掉，先把地雷排掉。低头，把地雷排了。我进出门是吧？哎，我他妈进出门了，我来，我进出门了啊！哎，大哥别拉了。
下，先生。交战搜索，搞定就撤。核弹是有啊，我现在到核弹那个地，哦，我从直升机下来了。哎，红狼的那个音乐。嗨，哎，红狼的音乐超帅的。哎，我音乐单里面有这个红狼音乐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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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接应已出发，到撤离点等待。哎，好帅哦！黄金鸟屋这个超帅，我觉得。耶，我有了，太好了。而且我看到别人有2个。接应还有30秒到达，不要松懈。哎，超帅，好不好？正好。哎，这个黄金鸟窝这成就真的超级无敌帅，虽然他骑的速度好快。还有10秒，准备撤出。可以把绕到这里吗 ？OK， 这个啊，这2个都骑。耶，撤离成功。不知道。